十月，你好，朋友，新的一月，首先祝福问声好，亲切问候少不了，平日只是怕你吵。十月至，祝你幸福乐逍遥，愿您生活安好，健康快乐。十月到，再把祝福送给你，一祝你身体健康没病了，二祝你事业顺利赚钱多，三祝你家庭美满笑常在，四祝你心情愉快没烦恼，五祝你事事如意事事好。今天是个吉祥的好日子，虽然九月已经结束，但幸福生活会永久继续。金秋十月已经到来，平安快乐一定相伴身边，无论朋友是否陪伴，祝福的心意永远不变，带着一生平安，携着二分明月，抓着散阳开泰，搂着四季平安，抱着五福临门，拽着六六大顺，拖着七窍玲珑，扛着八方来财，推着九九如意，前来问候你，祝愿金秋十月生活十分美好，真诚化成祝福的风，有意化成问候的雨，在充满收获的金秋十月里，愿你感受朋友的真诚，收获成功的甜蜜，愿你感受朋友的情谊，收获幸福的喜悦，祝你十月快乐，幸福甜蜜。十月，你好，新的一月，把烦恼抛掉，去迎接美好，感谢朋友一直以来的相伴，马上又是新的开始，愿我们依旧携手同行，愿友谊长青地久天长，收到祝福开启十月好兆头。据说在十月收到这条信息都是有福之人，打开这条祝福，所有愿望都会实现，祝你吉祥如意幸福星，心想事成好运行，愿你发财高禄星，锦绣前途事业成，最后祝愿你平安健康长寿星，一生平安快乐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